小姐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啊，你要不要喝点水？喝2口水吧。啊，你是不是感觉不舒服？我帮你打个电话吧。啊。喂，你好，现在这有一个 H7N9的列。哎，你别跑，小姐。陈思，干嘛呢？在这儿还抒情呢？不，我在为一张专注而坚定的脸而心动。看上人家了吧？追呀！这年头逆袭就得靠美术，咱有资本儿。你怎么总是这么在意别人的容颜？难道你就这么肤浅吗？我的心动是一个艺术家对一件艺术品的心动，跟这张脸的主人没关系。3型关注实际的结果和成就，但是对于4型来说，这个世界上除了美和极致的感受，其他的一切都不值得在意。周易真乃仙人也。姐妹们，敌人比较狡猾，放心吧，小静，你的仇我一定会报的。是时候该拿出我的12手锏了。你指望我给你出杀手锏？这样吧，1型的爱情观是非常严苛的，所以说如果没有碰到一个非常完美的对象，他宁愿单身一辈子。看来只是单纯的漂亮是不管用的了。我们让纯情的安琪出马吧，让安琪从她崇高的道德感上切入。好，总结前2次血的教训，这次我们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。谁呀？谁呀？你好，你找谁？你就是准姐夫吧？嗯，姐，给我倒杯水，渴死了。你找谁呀？我是安琪呀，姐姐没跟你说今天我要来吗？姐姐？啊，这不是鹌鹑的家吗？鹌鹑？我想你恐怕找错了吧，这儿没有叫鹌鹑的。可是你看，这明明就是这儿的地址嘛。是吗？哦，还真是。不过你真的找错了，不是这儿。找错了？对。这可怎么办呀？我一个人从外地来的，本来是来找我姐姐的，我地址也记错了，手机也丢了，怎么办呀？你别着急，你别着急，
我给你打个电话，帮你想想办法啊，好吧？妈。喂，你好，我这儿有一个外地来的小妹妹，她来找她的姐姐，但是她走错地方了，不在这儿，就是她现在身上也没有钱，手机也丢了，你能不能帮她想一想办法呀？好的，好，谢谢，你稍微等一下，他们一会儿就过来。哦，好。你真是来找你姐姐的吗？是啊。如果你现在在生活上遇到了什么困难，你可以告诉我，我可以帮助你。但是你觉得你用这种方法来做，是不是不太好？你知道北京现在正在宣扬什么精神？爱国、创新、包容、厚道。何为厚道？那就是做人一定要厚道。做人一定要诚实守信，我们不能不诚实守信。你这样做，小到是影响你自己，大到会影响社会的风气。你觉得你这样做是不是不太好啊？好哥哥，我错了，你让我走吧。不，你听我说，你认错的态度还不是很坚决。我希望你好好想一想我今天对你说的话，好好想一想。我希望你不要等到后悔的时候才想自己以前做了什么错事，自己以前做的多不好，因为你现在还很年轻，你还有很多的时间去追求你的梦想，对吧？但是你一定要想清楚你自己要什么，对不对？我真的希望你能好好想一想我今天跟你说的这些，你好好想一想。我仿佛一直站在这里，被风吹，被雨水洗刷，被太阳烘干。我记得每一刻天空的颜色和云层的形状，内心充满了焦灼和空洞。我像是一只干渴的大鸟，长满海藻一样的大把黑色羽毛，哇哇的大叫2声，冲进火焰之中，在烈火中卷曲，在浓烟中成炭。年少的时候，我想我会像群鸟一样行走，去很远的地方。我会踏上征程，在马上吟诗，为爱和理想拔出战刀。